生为一次没有到，我就这么该死哦？对，你知道这一次都不能缺席。不管什么事情，我们要一起面对。一起面对？你有一起吗？你有跟着我一起去植入吗？我要上班啊。你要上班，我不用上班吗？为什么我要上班，我可以请假，你要上班你就不能请假？好，我不上班，我请假，那钱从哪里来？ 所以你只要负责工作赚钱，其他所有事情都我一个人来承担。你一个人承担？难道我就没有承担吗？难道不是吗？我一个人去植入，我一个人失败，所有事情不就是我一个承担？我有说错吗？所以在试管成功之前，我都不能开心一下。所以看我不开心，你开心得起来？汪家飞，你可不可以讲点道理啊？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也很愿意为你承受这一切啊。为我？ 什么叫做为我啊？生小孩是我一个人说要生的。是啊。对哦，我忘记了，先不出来的是我，不是你。是你自己坚持要生，不是我为什么现在反过来怪我？我说过了，只要你开开心心的，不管做什么事情我都愿意。但你有开心过吗？你打针不舒服，吃药不舒服，植入不舒服，我都知道，我也都陪在你身边。但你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没有。从生孩子到现在，对，你最痛，你最伟大，我的感受一点都不重要。杜伯谦。 你不要忘记哦，是你说过你不会放我一个人哭的哦，是你说什么事情我们两个都要一起面对的哦。我去植入的时候你在干嘛？你在工作。我一个人在家哭的时候呢，你去唱 KTV 耶。不是啊，今天如果孩子不会来，就算我没有工作，就算我没有去唱 KTV， 他还是不会来啊。那至少你不会放我一个人面对嘛。我就这么一次没有到，我就这么该死哦。对，你知道这一次都不能。 如果你觉得你唯一能做的事情是陪伴的话，那你现在什么都做不了。你凭什么说你爱我？你凭什么说一起面对啊？如果我们的生活要这样子一直过下去的话。 那我不想要再继续了。